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。商女不知亡国恨，隔江犹唱后庭花。这首诗想必很多人都听过，说的是卖唱的歌女不懂什么叫亡国之恨，隔着江水仍旧在高声歌唱。为什么小峰要引用此诗呢？在 PV 中，绯色输出了风花雪月四个字，很容易让人产生错误的联想。虽然这个成语我们经常会听到，也感觉很有意境，但它实际上是一个贬义词。风花雪月，附庸风雅，它指的是花天酒地的荒淫生活。为什么绯色会说这个成语呢？关键在后一句话，舞落成裘。绯色的舞并不是单纯的，它的舞蹈是可以化为囚牢的，囚禁的便是风花雪月之。它是久欲滋动天下的舞姬，同时也是意图改变现状的拯救者。这点从 PV 的简介也能看出，绯色虽是舞娘，却心怀天下，但她可不只是嘴上说说，也是这样行动的，因为她同时也是正宫隐卫的负责人。作为舞姬，执行这种特别行动反而更加得心应手。其实这在幻塔里并不是个例，另一个这么做的是晋都的冰上舞者，第二任安全部长爱丽丝，她同样是以舞者的身份进入安全部，并靠着华丽的舞姿守护着晋都。这次的 PV 相当的谜语人，但最谜语人的一幕，大家肯定都没能想到，是这里的转场。幻塔的转场可谓是惊天地泣鬼神，不仅是转场，转个时空都有可能。小峰便在这上面吃过很多亏。这里的转场是陈星眼中的景色变化，这个转场可不是事件的衔接，而是在中间少了一段关键的剧情。陈星在跳崖之后见到的并不是追击的部队，而是遇到了一个改变他一生命运的人，这个人便是黎州之主朱雀大人，是不是很意外呢？接下来小峰就来分析一下是怎么得出来的结论。开场的时候陈星就被追赶，注意他们喊出的话是抓住他，站住，而不是杀了他，说明追击的人是没有杀心的，所以后面让陈星掉落山崖纯属意外。既然掉落山崖是意外，下面就不可能有伏击的部队，而山崖上的追击者也不可能这么快的出现在陈星的面前。那么在陈星落崖到重新被抓的这段时间发生了什么？他又见到了谁呢？我们先回到 PV 的结尾，陈色在绯色靠近自己的时候一直紧张的后退，这说明他之前是见过绯色的，但绯色却已经知道了陈星的名字，这说明有人把陈星的名字告诉了他。接下来便是重点，蓝说他还是来了，他还是来了。绯色虽然不认识陈星，但是蓝却认识，而且在绯色抱走陈星的时候，蓝也会心的笑了，甚至还专门给了个镜头，这样一切都明了了。在陈星逃跑的那一夜，他落崖后遇到了蓝，来问出了他的名字，并给他指出了一条出路，去郑州寻找绯色，同时也给他留下了一枚信物，那便是碧玉扳指。在蓝走后才出现了 PV 的画面，陈星又被抓了回去。那么蓝为什么没有亲自救出陈星呢？因为他是在物色人选，为隐卫寻找有潜力的人才。众所周知，九域的武装力量是狱卫，他们与惠民殊死搏斗，保护着九域的安全。但是在狱卫之外还有一个组织，他们又被称为狱卫之隐，这个组织便是隐卫。隐卫承担着特殊机关的职能，为了执行特殊的任务而生，知道他们存在的人屈指可数。黎州之主的蓝便是其中的战力佼佼者，但隐卫的首领却不是他，而是在幼年时期从巨熊手下救下蓝的绯色。虽然他只是一名歌姬，却能与各种大人物谈笑风生，皆是因为他背后的身份。蓝救陈星是因为看中了他的潜力。说到这就要提一下陈星的身份了，虽然 PV 里并没有明说，但我们可以推测出来。先来看一下追击的人群，黑衣、门面、斗笠，这让你想到了什么？没错，是见不得光的刺客组织。陈星正是从小被抓进去训练的刺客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他落崖时的画面，从山崖落下后却能矫健的卸掉下坠的力量，这便能说明他习过武。普通人要是从这么高掉下去，早就没命了。更重要的是，他的双手都缠着厚厚的纱布，这是练习受伤导致的。话说幻塔好像很喜欢培养刺客啊，上一个刺客还是为女主工作的女仆安娜贝拉吧。不对，应该是狗狗的爆炸小队芬里尔。幻塔的反派还真的不当人啊，刺客都是从娃娃抓起，末日气息拉满了。这同样也解释了追击的人不杀陈星的原因，因为陈星是逃跑出来的，他们只是抓他回去，所以没有一支箭击中他。千万别再认为是追击的人菜了，不是剑法不行，是压根就没懂杀心。看出这一点的蓝自然也是看好陈星的潜力，同时他也觉得陈星很像年幼的子，这才决意相救。除此之外， PV 中还有一个疑问，是出现的幼年蓝的遭遇，这段回忆便是蓝出手相助的理由。幼年的蓝遭到了巨熊的追击，那时候的蓝还是个弱鸡小萝莉，哪能对付了那么大的熊，只能用灵活的走位躲避攻击。也是在那个时候遇到了改变他命运的绯色，出手救下了蓝，并将他带回正宫细心照料。那时候的蓝已经没了家人，他便加入了隐卫，与绯色以姐妹相称。后来由于蓝出色的任务能力，被任命为朱雀大人，从此成为黎州的一州之主。虽然两姐妹往来变少了，但感情
却没有变淡。陈星同样也可以说是蓝送给绯色的礼物，一个很有潜力的一位。既然现在已经解开了 PV 里的谜题，下面就让我们复盘一下 PV 的全过程吧。陈星从小被抓入刺客组织，没日没夜的进行魔鬼训练，这样的生活他实在受不了，于是在某一天的晚上逃跑了。但很快被组织发现了，追兵一直将他逼到山崖边的竹林。与此同时，蓝正在此处散步，望着追击陈星的刺客，不禁想起了自己的过去。那时候的他遭遇了巨熊，只能拼命逃跑。当时的无力感与现在逃跑的陈星如出一辙，但都没有选择放弃，而是在绝望中挣扎。这种共鸣让蓝决定救下他，机会很快便来了。陈星一直被追到山崖上，他从山崖跳了下去，通过泄力的功夫，陈星活了下来。当他爬起来时，眼前看到的人便是蓝。眼前的女子让陈星一愣，蓝给陈星指出了一条出路：如果你想活下去，可以去郑州寻找一个人，他可以救你。同时留下了一枚碧玉扳指作为信物。之后蓝便离开了，陈星的命运要交给他自己去争取。其实我是怀疑第一次邀请被拒绝了，寻找绯色，这同样也成为了陈星加入隐卫的考验。等蓝离去后，追击部队已经从山崖上搜寻下来，将陈星重新带回组织。有了信物的陈星开始还很犹豫，他不可能会轻易的相信蓝，但这时却发生了一件事，他的信物被看守的大人们看到了，开始觊觎他的价值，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这让陈星没了选择，他只能再度出逃，并把希望都寄托在碧玉扳指上。陈星也再次被组织追杀，这一次他逃得更远，但也伤得更重。就这样，在追击者的围追堵截下，他来到了蓝口中的约定之地。不过此时已是强弩之末，追击部队重新追上了他，为首之人同样也基于扳指的价值。对于他们来说，扳指只是财物，但对陈星来说，扳指便是希望，他自然不会轻易交出去。这下子激怒了领头人，一脚将陈星踢飞出去，信物也随之飞了出来。就当领头人洋洋得意地捡起碧玉扳指时，绯色赶到了，信物化成了火焰，将领头人整个燃烧了起来。这团火焰也成为了绯色出场的序幕。追击部队被绯色用火焰团团围住。刺客是一个大家都耳熟能详的组织，他们不仅活跃在各种文学作品中，同时也出现在真实的历史中，但无一例外，刺客总是被圈养的。没有钱财是锻炼不出刺客的，而这些刺客又只为培养他们的主人服务，所以绯色也没有手下留情，三下五除二便全都解决。不得不说，绯色的攻击姿势都很美，就像跳舞一样，难怪他会说出舞落成球，就是不知道马克能不能驾驭得住，只能到测试福见分晓了。当家所有的追兵解决之后，绯色开始靠近这个被蓝关照过的女孩，但陈星却在目睹绯色惊人的实力后不断的后退。他不知道眼前的大姐姐是敌还是友，绯色赶忙喊出了她的名字：你已经安全了，陈星。这才让陈星放下戒心。本已因为逃亡精疲力竭的身体，随之也倒了下去。绯色温柔地抱住陈星，一如多年以前也是这样抱着蓝。这一幕同样也让蓝心生感慨，他还是来了。简单的5个字已经告诉了我们答案，正是蓝指引他前来的，也是蓝告诉了绯色关于陈星的名字。其实蓝与绯色是一起到的，只是没想到两人刚好发现了信物便在附近，于是匆匆赶了过来。见绯色已经收留下陈星，蓝也会心一笑，这一幕便是过去。绯色收留蓝的复刻，绯色见到陈星也已经懂了蓝的心思，便说要带蓝回宫去吃点心。这里的宫指的自然是正宫了，不然我实在想不到还有哪里可以讲成。到此绯色 PV 完。塔塔的谜语人症状真是越来越严重了，上一个谜语 PV 看不懂还能看个乐子，这次的绯色 PV 要是搞不懂这些疑点，估计只能云里雾里吧，尤其是路人。陈星与幼年蓝的逃亡交替上演，但是这一点就已经看不懂了。塔塔是不是该考虑一下招新的问题了？这种 PV 的质量是真的高，但想要看懂门槛也很高，妥妥的悬疑大戏，基本可以说用来服务换塔老玩家了。不过这样做的原因我大概也能猜到一点，换塔的产能是高了，但攻击也缩短，产能与质量终究只能2选1，那就还是来看我的解读吧。关于绯色的更多信息，我们测试福建。本期就到这里，关注小峰，带你体验不一样的回答。